哎，真的在上面嘴炮上来啊！他们说水很臭。对啊，对啊，水有点臭。我们大学有跳过啊，臭水很臭。你买 fin 干嘛？你跟岳阳买啊？没有，我想说装鲨鱼啊？不是，我想说，如果我跟人家借班，然后又借 fin，拍谁？不就是买啊？那你这样的意思就是你这样买 fin？ 只要买 fin，原来是这样，对啊。跟人家说，哎，你车子可以借我开吗？我有自己带轮胎，我不会用到你的轮胎，我不会消耗到你的轮胎哦。他们都很有礼貌哎，我这样让你。这是无版权啊！这么嘻哈啊！温蒂的脸很黑，因为光子能。变形金。哎，我还买一个超屌。没有，你就是承认嘛。超亮，我现在应该最白吧。当我的船开的时候，手伸直，胸口靠近膝盖，然后我的船不会停，它会继续开。屁股再靠近脚跟，你就会蹲起来。头是会在水面上的，所以你的头不会整个沉在水里面，你会像乌龟一样，头是浮在水面上。那教练这有出过事情吗？没有，有时候这我应该不会，也不会在这边。让你的脚尖是有点踩住，你才有办法过得上去，然后一直保持住脚尖踩着才上得去。因为你会变一上浪之后，浪会把你往外推嘛。对。往外推之后，你们很习惯就会踩回脚跟，所以它就又被推出去了。你就一直踩住脚尖，一直上去。很不错，哎，订阅多100万了。对啊，太少了吧？哎，我刚调到拍照模式，屁啦，这梗用很久哎，真的跟滑雪差很多哎。对，也会有一点不太一样。对，有点不一样。好玩，好玩。啊！哎，我在有一阵累。Pero motivos para quedarme. Tú me ves como nadie más, bebé. Tú me curas cuando más me duele. Sé que siempre has sabido más. 大家一起唱啊！有星星放的好轻松。好玩吗？好玩。啊，你觉得如果冲浪跟这个择一，你会选什么？我觉得会选冲浪。
就是因为冲浪可以大家一起在水里面。对，这只能自己。对，然后这就是一个人。我这个人比较实际一点的，这个如果一次100的话，这个会比较好。真的，如果我们一起合资买一艘船，会不会比较便宜？会哦，会哦。其实会，因为你这样一次1500，是我们这样一次来就9000。那谁要负责？那 KC 去负责考那个驾照。